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 Make 大叔。那今天一样就来到了台北 Momo 寿喜烧吃到饱衡阳店。啊，那这是它入口的地方，它是在二楼。刚好被公车挡住，反正对面有个 Subway， 然后这个店的楼下有一个叫做和泰大药局。上去的楼梯，好，那这个是进去的地方。嗨，上次有坐第一桌。哎，对对，你好，还记得我吗？记得。这个奇怪叔叔就只有我这样。呀，那我们进去好了。啊，对对，好，谢谢。哎，谢谢。啊，好，谢谢。二楼。好，那这就是这一间店的坚持，坚持新鲜安心。然后有这个这一家店的说明。好，这就是90分钟吃到饱，假日的话是529。啊，那总之就是跟他们在网络上介绍差不多，就一直吃，一直吃就对了。那家店生意非常的好，啊，标榜都是安心蔬菜、安心食材、安心肉类，啊，这些。好，啊，那这个是寿喜烧，我们平常最喜欢吃的，采用日本香川县小豆岛产的特选酱油，啊，这些可以看一下。啊，那我们就要那个寿喜烧，这种就好吧？啊，对。好，牛肉、猪肉、鸡肉都吃吗？就牛肉就好了。牛肉就好。有一个那个比较瘦的。瘦的是澳洲牛肩肉。那我要那个。那个就好吗？好。那肥的我要一次啊。那我都帮你带一些。嗯，好，谢谢。那黑暗米饭跟乌龙面呢？啊，我要炒米饭。一碗炒米，四碗炒米饭。那小朋友都有超过12岁吗？还没。这个还没。这个超过了。对。这个帮您算半价哦。嗯，好，谢谢。那这边单点小菜、韩式泡菜跟日式山药有需要吗？泡菜哈。单点一个50。的泡菜，再点一个泡菜，好。嗯，好，谢谢。可以先自取的，帮你带过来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好。好，那这边就有这个寿喜烧的吃法。好，那这个是用餐区，很漂亮，都是日式风格的。两锅，好，那这次就准备是两锅，好，那这是第一轮的肉，好，谢谢。我们的话是价钱是一样的，就是说你们只要开一锅会比较，就是你们会集中在同一锅比较。那因为这边有两个店吃的，那如果都开相同口味的话，几家都是一样的，就是420。嗯，好，谢谢。会比较好吃。家族，好，谢谢。这是美国牛胸肉。好，谢谢。牛肉大概7到8分熟就可以了。嗯，好，谢谢。准备2个水跟1个寿喜酱，然后都是可以调整寿喜烧锅底锅的使用哦。嗯，好，谢谢。寿喜烧的蘸酱是鸡蛋，蛋黄跟蛋白的部分我们均匀搅散，沾煮熟肉跟菜汁。有吃辣的话，我们可以加七味粉在鸡蛋里面。那如果本身是过敏体质的话，不建议使用生鸡蛋哦。那蔬菜盘我们等一下可以先下锅，稍后还有其他蔬菜帮你补充。嗯，好，就在这边。好，谢谢。好，那今天我们就全家来一起吃。好，那桌上就会比较急，就什么都会放。当然是先从肉肉开始吃啊。肉肉肉肉，今天我的生日就是肉肉日哦。耶、yeah ！先从补一只只的五花肉开始啊。
好，那本人节目开播到现在已经11年了哦，那就感谢各位的支持，感谢感谢再感谢，谢谢谢谢再谢谢这样啊。好，那就是煮滚啊，然后煮到刚好熟了，也不用说到很熟，就会很美味。煮的时候先跳过好了，好，那这样就差不多了，再拿出来啊。然后再下蔬菜。然后那总之就是随自己的意思煮了。然后这个就是刚煮好的肉，微滋滋的美国牛。好吃。我想起以前可以吃17盘呢，这一次就没办法了，哈哈。这特色就是还会有很多菜，大黄瓜、白叶豆、牛肉，不用。好，谢谢。然后适量的煮哦，不要吃不完这样。蔬菜是空心菜还有大萝卜，那其他蔬菜的话，自盘菜、蔬菜你可以参考。我要那个空心菜。空心菜吗？对。好，这边有很多蔬菜类可以自己选。还有那个空心菜跟杏鲍菇好了。好。啊，谢谢。好，那就煮适量啊。腐皮啦。所以还蛮健康的，可以搭配自己喜爱的东西来煮。那年糕我们下锅花椒，好吗？就可以吃了。然后这个金针菇，好，谢谢。慢用哦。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好，那再来就是配上这个很健康的糙米饭。好，它这个肉就咸香咸香的，吃起来很过瘾啊。好吃。好，那这个是澳洲牛，就给它整盘下。然后，其实我最喜欢这样干啊。让店员吓到，哎呀，好，谢谢，然后在澳洲牛的话是比较瘦的，那再就煮到这个适量的熟度。啊，顺便讲，我有换筷子啊，这个是公筷啊，然后这个是我要吃的筷子啊，所以不要再骂我了啊。
刚下锅的时候，这个颜色真的是很漂亮啊。然后就一直重复这样的动作，一直重复到吃到饱到不行。好，那大致上是这样。好，那就今天就决定拍这个生日特别版，哈哈。平常我比较想要不想要这样子吃东西这样子拍啊，因为觉得这样子会拍得比较不清楚。好，那有兴趣的朋友就可以看我怎么吃了啊，就是其实就是这样子拍。肉就煮到刚好熟，然后它会比较偏咸一点，所以配白饭或者是配乌龙面都不错。那我现在好忙，一边要录影，然后一边也还要煮东西啊，超忙的。南瓜好了，南瓜。好，蔬菜就比较快熟，就自己控制。好，那今天就跟我们全家人一起吃啊，那他们就自己也开锅煮，好吗？耶、yeah ，姐姐，阿姐，阿姐姐，那么害羞干嘛嘛？我觉得一边要煮一边要录，这样有点难度。那总之就很感谢各位的陪伴，然后祝我自己生日快乐，也谢谢你们的陪伴。那、啊、好忙。没有肉了。好。有肉再来吗？哦，好。比较肥的美国牛，好，谢谢，谢谢。今天这生日快乐歌就是要对自己唱了。祝我生日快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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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哈哈哈，啊，好。好吗？哈哈哈哈哈哈！你要唱我祝我生日快乐啊！不要，祝我生日快乐啊！不要啦！干嘛不要嘛？不用害羞嘛！不要嘛！好，那我的老婆害羞了哈，那就决定是这样子，至少我不会很害羞了哈。还有那个。
那后面就决定专心的煮好了，不然怕我煮到肉都过熟了，煮到肉过熟就可惜了。一碗来，妹妹给你啊，妹妹给你的肉。那原则上就是肉肉吃到饱。寿星应该有多点福利才对。好了，那我后面就专心的吃好了。好，总之我的生日餐就是一直这样重复吃。虽然我现在食量没有像之前那么多，但是应该也可以吃个七八盘吧。哦。然后健康的糙米饭，然后蛋。直接拌或者是煮熟吃都可以，然后饮料就是这个茶，干杯！啊，这个只是绿茶而已。那就祝我生日快乐，也祝各位这个有个幸福美满的一天啊！哦，好，那想必在这个镜头里，大家一定都是比较想要看到漂亮的妹妹，一定不是看到我了，哈哈哈。好，那各位来就祝你用餐愉快哦。那在这边吃饭是蛮开心的。好，拜拜。